孩子近期感冒咳嗽不好的，可以试试这2款汤。这是一位老中医教给我的方法。第一款在炖盅里面放甘蔗、雪梨、冰糖和几粒枸杞；第二款还是甘蔗，再加点罗汉果、一点红枣，适量的清水没过食材，盖上盖子上气后蒸半个小时。用这个陶瓷瓦罐蒸出来的效果非常好，可以保留食材的营养，不容易流失。这样蒸出来的甘蔗汤味道鲜甜，大人小孩都喜欢喝。